你就是002，随玉，久仰大名。你的惯用手是左手还是右手？左手。你的脖子上是不是也有块圆形的疤？那不是伤疤，那是我的开关。那你也喜欢吃冰淇淋吗？不，我还从来没有吃过东西。王乐之，是，跟我来。你还想问什么？我的一切特性都是按照你来做的。怎么了吗？怎么了？我爸爸为了你抛弃我和妈妈，也从来不回家。既然都不要我了，还把你做成跟我一样干嘛？还要问我怎么了？我们的日子已经屈指可数了，你居然还在这里浪费时间。你的智商不是已经调到最高了吗？你说什么？什么叫日子屈指可数了？你们发生什么事了吗001没有告诉你们吗？我还以为你们是无话不说的朋友呢。长安，怎么了？我跟001的阈值已经被调到了最高，因此启动了袁老师和夏老师当初写的防御程式。我们体内的续航能力正在下降，很快的，我们将会连电都充不了。你别急，只要是人类写的代码或者程式，都有办法破解。我最近心烦得很，还没有跟我爸爸妈妈谈心呢。心烦得很。你真的以为你自己是人类吗？浩轩，他的蓝眼睛为什么跟之前长安的不一样？看他眼睛的亮度，电量应该只剩30%，那可能还充电了。看清楚，这个散着蓝眼睛的我，才是你真正的同类。你那2位设计者，袁老师和夏老师，把我们体内的 Anti-Machinal Program 设成了不可逆的程序，我们马上就要自动销毁了。你居然还在这里，跟你的人类朋友玩得不亦乐乎。001，002，我感觉充电了。充电，执行充电。你干什么？是身份不明的人工智能型机器人。我们将根据国家机器人管理相关法律第177条，以涉嫌恶意导致市民生命危险的罪名，将他强制管束。带走。好。002，是。Dr. Sui, since your 002 has been captured by the BAME, if they obtain any data about our country's military information, we will declare that you did all of this for the sole purpose of political asylum. Understand. You had better make sure that you, yourself, and your team don't try anything to rescue or offer any kind of help to 002. It is set to self-destruct, and you shall not stop it. 002 is my life achievement. It is an order, and do you not remember that you chose to work with our country? And wasn't it because you needed our financial support and protection for your wife and son? Yes. Think wisely, Dr. Sui. Otherwise, you could lose more than just an experiment of yours. 我的孩子，我究竟该怎么救你啊？
梅芬阿姨，真想不到原来是你。如果不是张生告诉我002被抓，是因为以前高中有一位数学老师叫郑坤的帮助破案，我也不知道公司已经派人在玉贤高中了。更想不到，原来你就是 RE 公司暗中派来调查隋主任的关键人物。说重点吧。郑经理，要研发破解 Anti-Maximal Program 这个程式需要很大的技术上的支援。我希望你能够协助我们通过公司的审查。我们夫妻这一辈子都会欠你这一份恩德。这个事情基本上不可能。若001还未暴露他 AI 的身份，也许还好处理。但是现在整个社会对 AI 充满了敌意 ，RE 公司若在这个时候出手救一个全社会都要销毁的 AI， 会给公司带来太多负面的影响。更何况，当初是你们破坏了规矩。公司对于你们私下和隋主任合作，并且事后还隐瞒隋主任其实是001的身体制造者，感到非常不满。其实你们早就应该知道事情会发展到这个地步，对吗？为什么还要把这个防御程式写成不可逆的呢？夏旭，你真的没有办法破解自己写的程序了吗？我们在这消耗1分钟，安离毁灭就近了1分钟。郑经理，我求求你了，你一定要帮这个忙。他是我的儿子，我是不会放弃的。袁博士，我明白，不是只有你们在乎这个小机器人。我会全力帮助你们的，给我多一点时间做准备。其实我前几年就想自己过来，但是一直到今天，我才下定决心来。在妈妈生日这天吗？为什么？我记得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你爸爸跟你说：“妈妈来了，妈妈来了。”你原本一张笑得好开心、好开心的脸，看到我之后，瞬间就垮下来了，然后就一直哭，一直哭，根本就停不下来。我那是第一次看见你笑，也是唯一一次看到你笑。结果，我努力了这么久，都好像没有办法再让你笑一次。就算是浅浅的微笑都好。所以我想跟你妈妈道个歉。我始终都做不到像她那么好。阿姨，你能陪我再坐会儿吗？
你们有10分钟的时间。我怎么都没想到，会是您来看我。你知道我是谁？当然，这里储存着我被生产时的信息资料，里面当然有您。请问，您今天来找我，有什么事呢？徐老师，我只要一想到我以后再也看不到妈妈，不能再和她一起吃饭、说话、看场电影什么的，我的生活就好难受。长安和随玉也跟我说，其实不是我一个人难受，还有阿英你。我以前以为全世界的人都过得好好的，只有我一个人为我妈妈难受。后来我才明白，我为我妈妈难受的时候，阿姨也会因为我难过。现在我知道了，我要把我给阿姨的那份难受给拿走。浩轩，以后我们一起来看妈妈好吗？不过，你除了把阿姨的难过拿走，你要不要把另外一个人的难过也拿走？谁啊？爸爸呀。我今天就是想亲自过来看一看，玉玉她爸爸隋寒光究竟为了一个什么多了不起的 AI， 不要家乡，不要我和玉玉的。所以，你得出结论了吗？曾经是超少年的我，现在没电了，就是一个废物，根本不值得，对吧？如果隋寒光他不在意你现在的情况，他不会偷偷求我，让我过来探望你的。隋老师，我想隋寒光就是把你当儿子了。